6000公里的4600发动机出现了异响，因为没在售后保养，所以说拒保。先放声音给大家听听啊，这个声音是不是很熟悉？拆开以后呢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曲轴瓦，6000公里啊，这一片你看磨损很不正常吧？这个不是生锈了，这个是漏铜了，这个点是漏铜的啊。还有这边，这一个，但是我们看上一半的机体的瓦片，就是正常使用痕迹了，几乎没什么磨损，除了这一片。这一片可能是因为这边漏铜掉下来的渣子搞的。这个解决方案就是更换一套曲轴瓦，有的呢甚至需要重新弹钢下套来配活塞跟钢的间隙才能解决。你要说是瓦片的质量问题，那为啥这边又都是好的？我个人都怀疑啊，这个瓦片上下瓦片合在一起以后啊，都不是一个圆。各位同行，大家什么意见？为啥偏偏这一半磨损大？能漏铜，说明这个瓦片磨损已经挺多的了。